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曲兰。这期来了一台非常有趣的投影仪，它附送的这个麦克风，它有这个杜比音频的认证，然后这声音呢其实挺好的。我现在是开了混响，可以切换关掉。这台机是小米的6Q5 Pro。那么这台机具体的画质与音质如何呢？大家点个赞支持一下，我们马上就开始吧。大家简单的看一下外观，这台机的首发价是1400多，国补优惠之后是1200多，赠送了一个支架、一个麦克风，支架挺稳固的，投天花板或者移动使用都非常方便。这里有正版的杜比音效认证的 logo， 这个认证好像还挺贵的，1000元机也这么卷了。背部的接口是一个 3.5 的音频口，一个 HDMI 2.1， 一个 USB 3.0。赠送的这个麦克风是有个专门的接收器的，因为我之前用过不少蓝牙连接的麦克风，会容易出现音画不同步啊，连接不稳定啊，专用的接收器就大大的提升了稳定性和降低了延迟。里面有2个5瓦的音箱，说真的，对1000元的投影仪，我觉得都是能响就行了。我本身对这台机的音质也没任何期待的，但听了之后发现这台机还真的有点响。本来呢，我是打算献丑唱一曲的，但是在座的都是自己人，我就不开腔了，大家还是听听医生的原唱吧。是否竭尽全力，世界就不同？怎样呐喊能冲破绝望？怎样撕开迷雾的罗网？让这天地之间再无人阻挡。听完音质，接下来边看画质边聊聊，都是100寸全黑环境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些文字清晰度还是可以的，视角对焦也比较清晰，因为它的分辨率是原生 1080p 的，比起 0.23、0.33 的 DMD 芯片，它的清晰度是要高一点的。大家也可以看看这个白底，它的亮度还算比较均匀，它的亮度是575的 CVIA，2000:1的对比度，放100寸的大小，在全黑环境下，这个亮度是挺够用的。这个亮度还有京东的认证。如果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能发现，这575的亮度明显比以前一些600-700的机器还要亮，就是因为新的这个认证更加严谨，所以它数值并没有以前那些机器高，但实际上它是更亮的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人脸的肤色都做得挺好的，而且这台机的色彩给我的感觉是非常好，各种颜色都非常正，并没有某个颜色特别偏啊，或者调节曲线把图片调得很亮很艳，但是丢失很多层次。在这台机上面，这个画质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在这个价位来说，这色彩准度是真的有点东西啊。这个原图的对比，除了亮度上有差异，色彩非常的一致，亮度肯定是不可能还原的。这是1000块钱100寸的画面，这个还原度真的非常高了。但是我要先声明，这是1000多的机，我的评判标准也是1000多的价位。我测这么多投影仪，基本都是不吹不黑。我是看过很多同价位的投影仪，然后我认为它在这个价位段比较优秀，所以我才说这些。如果你的要求非要非常高，那我建议你加钱上万元、几万元的机器是吧？特别这张图，如果之前看过测评的同学，从这张图可以看出来，它是没有去拉那些曲线硬调亮度的，因为如果强拉这个亮度，中间黑色底纹就会消失。这台小米6Q5 Pro 还可以直接接入米家智能家居，而且它不是简单的接入，它是可以跟所有设备都联动。大家都知道我是个重度的米家用户，5年前我装修的时候就是全无米家的智能家居。我现在家里有140多个智能联网的设备，我家的马桶都可以连接小爱同学，它还能直接做多个摄像头的监视器，能联动控制你家的空调的开关啊，甚至还能设定温度，还有各种灯啊，各种设备的开关啊，它都是可以直接控制的。而且它还有远程语音，无需遥控器，在任何界面都可以唤醒，直接控制各种设备。小明同学，哎1楼空调24度。这一点确实很方便，但我吐槽一下，这个界面的底色
不建议用这种灰色，因为本来千元机它亮度就不高，建议尽可能用亮色一点的系统界面。然后9660的 CPU 还不错，2+32G 的内存，系统里面的这些无感对焦啊、自动校正啊、自动入目这些功能，大家都知道，我基本是不说的，就大概提一嘴，因为这些功能大部分投影仪都有。说一下它的调试系统，它提供了非常多的图像模式可以选，有一组自定义的。但是这个白色支照的界面实在是太大了，因为这个支照挡住了图像，调节的时候看不到图像的具体变化。不过前面也说了，这台机的色彩比较准，正常的话用标准模式就可以了。这台机还有 MEMC 动态补偿，可以智能补帧，让画面更加丝滑。声音的模式也很多，设置里面也有这个杜比音效，还有人声增强。关于这一类单 LCD 投影仪玩游戏，也说过很多次了。配合 Switch 的话，效果挺好的，因为 Switch 的输出也是1080P 的分辨率，然后这个刷新和延迟，我觉得是挺可以接受的。但你不要期待它能跟电视比啊，跟显示器比，1080P 60赫兹，这个性能就摆在这里了。这是最便宜能获得100寸的方案，而且玩 Switch 啊，还有一些休闲类的游戏啊，是非常足够的。如果你有更高需求，应该去买那种专业的电竞显示器。接下来大家边看画面，我边说一下这类 LCD 投影仪的选购重点。最大的前提是要有封闭关机，第二是尽量选一个大一点的牌子，像小明背靠米家跟风米，也是我一直以来比较推荐的牌子之一。不要再问那些杂牌机，那些乱宣传的，什么亮度很高，什么白天能看，在这个价位段都是不可能的，几百万的电影院也不开灯啊。太阳是一个比地球大130万倍的火球，你打算用这个1000块的投影仪去对抗太阳光，所以不要再相信那些虚假宣传了。投影仪如果你白天使用有需求，最需要的就是搭配一个比较遮光好的窗帘，因为这个价格段这个单 LCD 幕确实是非常多坑的，所以我从来没测过那些杂牌的，因为第一没有封闭关机，第二是严重的虚假宣传，根本就没有测试的意义。比较大的牌子，它专门做投影仪的牌子，它会在系统的优化跟迭代上面做了很多东西，也有质量与售后的保障，也支持7天无理由，然后是功耗与散热，98瓦的功率，在这个价位段的机器来说，它的功率是比较高的了。只是这台投影仪并没有往那种只提高白色亮度的方向走，它更多的是用这个亮度转换为色彩，然后噪音方面还挺好的。在我这个有底噪的环境下测，低于38都已经是比较安静的了。这台机的散热倒是给了我一个大惊喜。它是从前面出热风的，大部分机器的热风都是从后面出的。我以前吐槽过，从后面出风，你贴到墙壁的时候会阻碍散热，或者你放在桌子上面，人坐在后面，这个热会推到你身上。而从侧面出风的机器，如果你是放床头边上，它也会吹到你耳边，也比较吵。这台机就采用了比较少见的从前面出风，非常值得表扬。好了，最终总结，这台小明的 6Q5 Pro 赠送了支架，还有麦克风，亮度与色彩的表现不错，有正版杜比音效的认证，音质也挺好的，还能接入米家智能家居，有远程语音，可以控制各种设备。国补优惠之后1200多的价位，如果你是喜欢唱 K 的朋友，这台机非常推荐，我也把它放到我的推荐列表里面了。各种优惠与推荐，大家可以截图，然后扫码。喜欢投影的可以关注一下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